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现在我们胸腔医学会把它统称叫肺阻塞，那英文名称就是4个缩写 COPD。那肺阻塞这件事情，它最主要是因为我们的呼吸道受到了反复的外在的发炎刺激之后，产生呼吸道黏膜结构上面的改变，产生呼吸道阻力增加。简单说，最常见的会导致 COPD 的大部分是抽烟。那我们有时候也会遇到一些是，比如说他都是在很多空污废气的工作环境长时间的暴露，这也有可能会导致肺阻塞的发生。觉得自己也很常咳嗽，痰很多，活动呼吸的时候会喘，甚至有时候会听到一些喘鸣声，很像是气喘一样，人讲黑咕吼那种 哼的声音。其实它并不是气喘，它是后天对呼吸道造成的破坏跟刺激，反复的发炎之后，导致他的肺功能会下降。那更严重的是，有些病人他的肺功能可能会下降到正常的30%以下。在这样的情况，他可能连换个衣服在家洗个澡都会非常喘，那甚至呢会有呼吸衰竭的风险。所以肺阻塞其实会有一些程度上面的差异，但是如果今天他是一开始就进展到比较严重的肺功能比较不好的这样的情况，有时候呢也会有带来一些生命的危险。所以本身如果有一些气喘或是肺阻塞这样子的一个肺部疾病呢，我会非常建议大家要规律的用药，规律的就医，保持你的呼吸功能是正常。如果你有很多在诊间里不敢询问医师的问题，欢迎留言给我们，我们来替你提问哦。